读了元杂剧《西游记》才知道的冷知识。一，大家熟悉的西海龙太子白龙马，在元杂剧中是南海火龙三太子。火龙三太子因为没有严格按照玉帝旨意下雨，因此被判了斩刑。观音菩萨替他求情，让他变成了白龙马，将功赎罪。二，在元杂剧中，唐僧离开长安后，靠租借驿站的马西行，半年后就走到了荒凉地区。当地的驿站没有马，只有牛。驿站的工作人员告诉唐僧，再往前走一个月，连牛都没了，只有驴站。继续走一个月，驴也没了，只有狗站。再继续走一个月，狗也没了，只有炮站。所谓炮站，就是把人放在巨大的炮石机上发射出去。唐僧正在崩溃时，观音菩萨派来木叉送来火龙三太子变成的白马，解了唐僧燃眉之急。三，在元杂剧中，唐僧的坐骑白马被誉为超越文殊菩萨的青狮和普贤菩萨白象的高级坐骑。四，在之前的节目里，我讲过西游记小说中暗中保护唐僧的有五方揭谛、四职功曹、六丁六甲等，而在元杂剧中暗中保护唐僧的神仙阵容更强大，有观音菩萨、李天王、哪吒、二郎神、九曜星君、华光天王、木叉、韦陀、火龙太子、大权修理菩萨，这其中大部分神仙都是小说中有的。大家比较陌生的华光天王在小说中也提到过，是五光佛的弟子，被封为五显灵官。大权修理菩萨是佛教护法伽蓝之一，道场在今天浙江宁波的阿育王山。那么问题来了，按照元杂剧的设定，假设木叉没有及时送来白马，大家能想象唐僧坐狗车取经的滑稽景象吗？